一般这种情况的快了，快领盒饭了。然后他就那个发怒了啊！然后他最后他俩打了一架，对不对？然后最后两个人都没了，是这意思不？我都知道，经典套路。敌军还有30秒到达战场，碾碎他们。最后他俩的对决，嗯。 要不然就是那谁，还给我打！你开盾，我可啥也没开啊！我又回来了！全军出击！要不就是白头发那小子最后活下来了，给你个伏笔，然后出个第二季，这样式的，啊？ 把他们也算上。一会儿比赛，猴哥不看吗？看个屁，咋看呢？ 我不得直播吗？斗鱼有 MSI 版权，有没有？你们还没数吗？我不知道有没有啊？你们不关注吗？我可升了啊！晕，锤，锤，往他前面走，锤，锁，交闪，锁，不交闪。 不到啊，那我也不知道他有没有啊。好吧。 饼干死不掉，回家了。哎呀，有没有版权？你看一眼不就知道了吗？点一下英雄联盟，对吧？ 点一下英雄联盟，英雄联盟分区，这都没有，他怎么能有呢？那他就是没版权。他要有，现在就直接放一个框啊，什么几点几点几点 MSI 对局啊，就这样式的，他就有了。没有，那就是没有。 严阵以待，晕。 锤，锤，锤，跳锤，重锤。斗鱼啥也没有，斗鱼有蓝莲汉，斗鱼一个蓝莲汉不够吗？我觉得够了。
今年一年赛事我估计都没有。现在该我了，不打了，我走了。太追呀，回家了。把他们也换上。不过确实挺长时间没发钱了，说是疫情。上海疫情发不了钱。我又回来了。让我不得不有点危机感。严阵以待。不在上海，公司在上海呀，这不有公司吗？他得走两个程序呢，不是斗鱼直接给我发的。别砸了，哎。太追呀、啊！再见，这我不杀你不行了。我一看呢，你挺猖狂啊你！你敢过来吗？你们说他这里到底有没有眼儿？我一看这小子这样啊，应该是里边有眼儿。没有，你挺狂啊你！你咋那么狂呢？我走呗，我走呗，哟，这都不敢追吗你？没想到吧，我吃狗屎了。哎呦我操，你眼儿还挺多。就你有眼儿是吗？把他们也算上。你咋那么多眼儿呢？我得吃个馅儿。看中！差点钱呢，差100块钱，我靠，他正好升了，这咋整的？没事，值钱了。我这波故意让他开个大，然后下波我们可以越他塔，明白没？要不然下波不好越了，这玩意儿不好杀了。招吧！闪现短儿回头晕住不反杀了吗？你放屁！那闪现短儿还怎么回头晕住？我那一技能无限放啊！净在这扯犊子！我的一技能是没吸地吗？把他们也算上。先不放啊！那他平 A 一下我就死了，我还能不放 E 吗？都很小。你
猖狂。你没有大，你还敢跑我这边来？把他们也算上。我们无敌了，回家。哇，这你的红要没了吧？刀锋不打你红？打鸡呢？啥也没打，那我打个红吧。没办法，兄弟，我这红要是不打，刀锋一会儿过来给你打了，我怎么办？我没办法吧？没想到我又回来了！哎呦我操！兄弟们，这刀锋有点东西啊。但东西不多，你去上路走，我帮你推个东西。塞拉西还是很懂的啊。你偷个天使霸，这不随便打吗？哎呦，我整他去！你狼都没给你敲死。哎呦我操，这也能踢着我？没想到又回来了，真炸胡啊！刀锋快出来，这里头有眼儿，耽误我吃塔皮这人。没想到吧，我又回来了。行，你守二塔，那么把他们也算上。下路有五层塔皮，应该是吃不到了。斯克兰，天使呢？出来了。给你了，来，开心吗？严阵以待。天使没多钱儿，我们给他一个，啊，这样呢，既报答他，啊，也卖了他一个人情，是不是？一会儿我们吃兵，他不会说啥的，人情世故。排位不是打打杀杀，是人情世故。还有谁？完了，兄弟，这两个兄弟就干我，我先杀一个吧。哎呦我操！感谢。
我感觉我应该杀亚索，我杀的永恩，永恩不值钱呢。刀妹杀九个，但是刀妹装备比我们差太多了，我这三件套刀妹一件半，不太行事，他杀的人都不太值钱。刚才谁拿的我五百？天使，对，天使八百。下路怎么回事啊？这么狂吗？这俩人啊！你怎么没助攻呢？打条龙吧，对，打条龙。严阵以待。杀他！他 W 下来的，他也没有大。刀锋来了，打不过，溜溜。你快走，这玩意儿野不起，快跑！出个十五，再来个蓝盾，就 OK 了。冲天使吧，打大龙啊，没有大龙，只有峡谷先锋，打峡谷吧，先拆个钟。瞅什么弟弟，去拿个蓝，看来我得干一波了。先杀羊，先杀刀味儿啊！来嘛，救救！伤害有点高啊，我靠，不够肉啊，这也没啥技能，怎么打我芥末糖？杀错人了，不杀了瞎子好，这瞎子杀不了，杀完以后刀锋打我太疼了。宝贝儿脚本，
人，都教科书一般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。没想到吧，你还别说，你刚一说完我还真就感觉他有点像，你知道吧，那寡妇闪现也能吃着他大。这我得看看。瞅什么瞅呢，弟弟？这很明显，这不是脚本。天使有大吗？给我大彪子，你杀我又奶妈，加上那塞拉西大招，可以。这很明显不是脚本，大能放空了肯定就不行。看了。